今天呢，我们的烹饪大赛呢，啊，这个夫妻烹饪大赛是用大队接力的方式啦。好，我们就是以猪队友当做第一棒啊，来，所以呢，我们先从陈随意这队开始。好，来，谁是猪队友？他不敢讲啦，你这样讲，你不要害他。你做菜哦，你还停那么久？在想说我有做过菜吗？好，我们现在就真的开始了，立马就来啦，就动手了。先赶快，因为你不看我煮的，记得你不看我煮啊，所以。假鬼啊！我都没好煮啊。常常吃，常常吃啊，没有煮过。所以你先切，你先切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计时三分钟喽，限时开始。开始。不啊，你切花啊，有去切花。不，唔是，你未使动，未使。哎，你唔要切，未使动哦，未使。你嘛切着手呢。规个边个要安尼？安尼啦。嘿啦。啊，这就是像咱嘞烤肉片啊，有只骨疼嘞啦。啊，过来爱煮诶。煮诶。嘿。我好害怕。麦登，你麦登去回家己做，让孩子自在的发展。登好登好登。嘿，好登好登啦。手较注意了。是要登啊？嘿啦，差不多安尼。我就惊你挂着手诶。大，这一看就知影伊真罕咧切肉呢，因为手拢无揪起来，迄手筋头拢无揪起来。好，对，然后呢？然后呢？丢进去，丢进去，啊！你要变诶，人像较贵哦。像较贵哦。哎呦，鬼龙哦！哎呦！这真正咧，即马水才滚，看咱会爆起未啊？喂！像较变诶。擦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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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擦
等一下，你一个左人，我多人甲厨房用到安尼。哦，真正无简单的哦。因为刚刚那陈水义说，你有办法呢，把沙拉托当作沙拉油嘛。哎呦，下去炸什么？它、长得都一样、啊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颜色也一样啊。现在它已经开始在那边起锅、可是我们时间开始计时了没有？还没呢。会到啦，会啥揪伊啊？揪伊啊！会太熟啦，油气的喜爱吼，五分熟，烫的刚刚好。那我们计时开始。怡君刚才真的很辛苦。你卖在恭维啊，进来啦！我而且他讲话很慢的，我有计时，没事，我带已经十秒了，爱心来给他告白。哎呦，哎，这个时候在那边耍浪漫，他把他的心交给我了。来。陈水义又再度的登天也招工了，哎呦，果然哎，彭香吹了吹了，厨神归位，厉害厉害哦！哦，起码切这个是姜对不？哎，真的不是盖的呢哈，真的切好快哦！我把它教的多好，你要盖什么？你不要再讲话了。哇，哎呦哦，还会做这个功夫呢，别出心裁哎！哇，他的心一颗一颗跑出来了，哎呀。哇，这个叫做、这个叫做将心比心，哎，好厉害哦，全部都是爱心，心心还有，哎，这嘛是干啥？抹油哟，抹油啷了？这个是什么？这是麻油吗？那是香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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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香油哦，这个这个爆的好香啊，因为心心相爱嘛，哦，对，对对。那个刀工一看就知道，就职业的。老公，你会不会啊？哦，等一下你就知道了。会切到手。加了什么？米酒。米酒，哎呀，这个。哇，好香啊！来，开心差，开心差。香了嘞！哇，够怕。来，水塞啊，水塞啊。哎，老公，你好好的学一下哦。哇。啊，回去哈。他都要油鸡汤都要起来哦。因为呢，他们说我现在在排卵。等一下，要帮我补一下。哎，他很用心。你看，现在是所有的食材，现在是笋子，对不对？自己孙那丢不？哦。你看那么多心，看到这个这道食材，心都暖起来。会，老婆，老婆如果吃到，真的会更爱老公。但他从来没有煮给我吃过，哎，每一道菜都要弄到磨子弄心哦。哎呦，你好做作哦。我第一摆看哦，陈水义遐紧张的。要坚持才有好料理，都已经我故意这样子做可以利用做菜的时间哦，让夫妻有互动哦，可以增进感情。
你看嫁给他多好，唯一的缺点就是他讲话还要找翻译而已。哇，欸，所以我说随意哥跟中平哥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点，对不对？就是在家里的地位比狗还不如。大概是这样嘛，哦，你说上次那个吉娃娃都不理你嘛，对，而且他们马尔济斯还会使唤我吉娃娃，而且他们还有一个共同点啊，就是他们的男人呐，哈，一个呢讲话不清楚，哈，啊，一个讲话很慢，很慢，对，哇，这是低乖哟，我爱的优秀，这优秀，优秀，这优秀，优秀，有机优秀啊，优秀是多位，优秀哦，优秀应该是，优秀就是姨丈。哦，姨丈哦，姨丈就是阿姨的先生。哦，姨丈，对对对，姨丈啦，嘿啦。啊，尤记，尤记，尤记是肾脏。哦，肾脏。啊，基本就是肾脏。爱心肾脏姨丈。哈哈哈哈哈。听说尤记是心要丢下去了。哎，心也丢下去了。哎呦，你的心都丢进去了。哎呦。哎呦，你看，色彩缤纷呢。我的颜色好漂亮，对，因为你看哦，是最近红虎。刚才就是不煮麻油的，今天油气特别煮不一样的，就是香油，就是贴心。然后你看这些，这些贴心哎，爱心的颜色这么缤纷，看了也开心。哦，真的哦。那接下来这一个呢，这个油气主角来了，主角来了。啊，这有洗心鬼不？这油气不是。这个刀工很重要，我惊有迄个残留物啊。无咧，这细鬼啊，蛮不离这。请问一下，油剂要怎处理才袂有迄个痕迹咧？就那个缸里面那个囊啊，要拿得干净一点。哇，再加一点香油。哇，黑冰冰的香油，你讲醋。不怪你个沙拉油动作沙拉托，不是是沙拉托动作沙拉油哦，还是香油哟。这个闻起来真的很香，好香啊，好香啊！而且越到后面的时候，我真的觉得哇哇，你那个摆盘哦，哇塞，来硬的，来硬的，你看你看，来，要修嘞，老公我们惨了啊。那怎么啦？哇，你们两个要不要直接把模范打包回家？和日军再来邀请，完成了，完成了！哇！来试吃时间啊！这一道我们和日军再来邀请，好香！令先姐，我来盖小姐，秀金姐，令先，你看我说浓缩嘛，二十几年的那种感觉，因为阿伯到点久吼，有时候就比较没有感觉。你若搁食麻油，伤燥热吼，无感觉呢。不啦，伤燥热无。老平康会有的人感冒，感冒你少搁袂当食麻油，有时阵想要食油脂啊，所以我们不要用麻油，用这样子煮。然后颜色看起来很缤纷，心情就会自然就很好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我们去问一下，我们这边青商会的朋友们，桌上都有一盘了哈。来，我们请国战哥来试吃一下。哎呦，你看，哇，给你两颗星，哦，给你红心，姑嫂丸。等一下，要问一下，稍微探一下嘛，好不好吃？你觉得好不好吃？好不好吃？我觉得还不错，还不错。我的用心要感谢陈水怡，没有押韵。你觉得好不好吃？你要唱多久？这里都还有人还没有闻到。到底要问谁第一个人？问这一位我的好相好。来来来，你先吃一个看看，看好不好吃。你刚刚有吃吗？你吃一口。吃了，吃完了这一块再说吧。啊，今宵离别后，也被抢了。吃的会不会怎么样？不会，不会怎么样？好吃。喜欢，哎呦，这家餐厅你吃了会不会再来？何日君他有保留哦，有保留，虽然好吃，但是没有到那个程度，不能讲，不能讲。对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呢，再来评分，对，好不好？但是你们敌情要不要先探一下？你别讲话嘛，你们先吃吃看。哎，都讲我刚吃了，是真的好吃，真的吗？有点压力，当然啊，一种破塞呢。